教练带着我上滑板了，第一次有点紧张，翻车了。第二次我就能做特别板了，我自己也能玩。这样的修狗你喜欢吗？开饭喽。你不能吃这些，你又不能吃啊！啊，给你给你。啊！这你别笑。阿俊，啥事儿？你自己玩自己的。好好，给你带几天，你早一点回来。想吃你就吃啊，反正胖的又不是我。不用掏，他来就掏你了。罗罗呀，我问你个事儿，咱家谁最傻？那第二傻是谁？那谁最聪明？我是一张弓，战士一棵松，不动要做路中，走路一阵风，南征和北退，少年不当功，太极漫画里。你又不让我杀鸡啊？那你请我。好了好了，你请我，我就不杀了，不杀了。你懂个屁！那你说打哪方啊？啊，这个我打。下过雨的夏天傍晚，我都会期待唱歌的蝉，嘿，把星星都吵醒，月光晒了很凉快，就是这样回忆起来，第一次告白，尴尬的我看，还装得很哲学的你其实很可爱，你说活在明天，活在期待，不如活得今天很自在，我说我懂了，会不会太快，未来第一天要展开。老爷，我唱好了。
我就在后边，我就在后边，别！别推了，别推了！你真看不见我，假看不见我呀？来去，今天来的，我娘白天，我红白天。罗罗，你回来，我杀鱼给你吃。你不吃，我也要吃啊！哎，你以后不要回来了。不让摸啊，那我摸你宝宝，是吧，摸你啊，好，啊，你最乖，你最乖，好了吗？你最乖，你最乖，你最乖，好了，还不够，行行行，多摸一下，多摸一下，抱着抱着抱着，哎，好了好了，你最乖，你最乖，好好好。好香啊，好吃的很难吃，好吗，给你吃。